几个三窝一个鞍马小肉窝的游戏，打小五。乖，我先叫小五打好。好了，开始偷蟹吧。我觉得这一次咱们不能用手偷蟹了，用脚偷蟹。用脚偷蟹有点难度啊，这可不好控制远近和力气啊。也控制不好准头，这样才好玩，才刺激嘛。那管吧，我先扔哈。哇，离线最近，我来扔。哎呀！妹妹，你早也知道几个锅，咋没打得进？妈都扔到席地了。哎，你俩不用扔了，我肯定扔护蟹嘞。那可不一定，重在参与，我来了啊。胖丫，你今个是不是鸡腿吃多了，撑的都迈不开腿了？就是的。哎，比俺妹妹还紧嘞，看我的吧。哎，哇！我是第一个，我是第二个，我第三个。走了吗？那我护蟹吧。胖丫，我先来啦。停，别慌嘞，我调整调整位置哈。哎，调整位置，我还一下把你小五给砸倒，妹妹弄完。怀念啊，我们的青春啊，昨天在记忆里生根发芽，爱情滋养心中那片土地，绽放出美丽不舍的泪花。笑容，那一天。